哎，马家姐，我呀嘛，你太憨了，你放枪，你好太放，那都出来了，都来了啊。
来，我们慢慢往前走吧。来，跟着往前走。Thank you.
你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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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
这个烤干了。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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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
你叫我自己啊，想啊，有冇送我食？有得送啊？啊！我坐下嚟，我冇送。
所以把头再摸。Kevin， 沟女啊！Ken， 这里。阿姨，叫他叫哎。耶，一条耶，这样子。Ben， 这要弄完头发了。Ben， 耶，这样子。哎呦，姨婆，你塞点塞来啊？一开六，一又七，一七七又七来。又多了。哈哈哈哈哈。快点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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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点讲
别忘了，千万要把我拍进去啊！首先一个，我讲普通话，大家来。这个最好晚上吃啊，中药它有疗程的。茶叶杯，老茶叶杯。大家看清楚，这里的小姐啊，太太比较多，美女啊比较多，我就不介绍了，因为这是你们的专利品，做面膜，你们叫做 mask 是不是啊？因为你们比我还要懂，我主要介绍一下茶里面吃的珍珠粉，把这个拿过来。像这种包装的，就是专门吃的。小弟弟也要擦，这个是你的孙子和外孙，哇，这个奶奶好喝，他们都是让你擦的啊。这个白天擦，这样多少颗珍珠？猜中了啊！这里的小姐都很美，这样。我加一瓶珍珠膏，来拿瓶珍珠膏过来啊！这个是真白养颜保湿美容的珍珠膏，是我们的养殖场品种。菜变，八六。多少？六粒以上，三十粒。啊，到底多少粒？我也不知道。九粒。酒力肯定不吃，那么要拍照的时候，不要把这个拍的大家很清楚，把我拍的糊涂啊，把我也拍清楚，看见没有啊？很多的啊，那这个紫色的、白色的，啊，那么我数一下，这个都是没有成型的，你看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，十五粒以下都没有了，没有了，哎，十六十八粒，最多的就是十八粒，你不是十八粒，是那个小姐十八粒，我不是讲十八粒呗，我讲十八粒，你讲十八粒，是你啊，你不是开十一粒吗？我改了，你说这个十八粒有没有古董？那么他是最最近近的，我要问大家一下，要不要奖给他？要！给一点掌声！耶！哎呀！我知道了。爸爸成本了。我知道了，大家给他掌声，为什么要？就是叫他明天早上5点钟就起来，每个人擦一擦，对不对？比较多，我把这里两个便宜的特价给你们报一下，然后你们自己看啊。最漂亮的是无锡上海280元，我们平时价是150，现在特价啊，听清楚，每一条60元啊，60元你们马币是30元啊，60元是一条啊，不是这么讲。这个外面300，批发价是180，特价每一条80元人民币啊，马币40元。啊啊，一条不是这么一盘啊！不要走过去拿这么一盘，发现我也找不到。你这样讲吗？啊，这样啊，你说我还要好一点的、远一点的珍珠有没有？大家一起跟我到中间，我把早上刚刚拿过来的。Thank you.
这位八十，找八十。哎，对不起，你们大哥。来，这边新进来的小姐，有没有缠着佛跳墙的吗？这是种腰扇，佛跳墙的啊。项目未探测需要为八小时的这种，每钟呢只需要人民币十块钱就这个了啊。这个主要滋补阳气。你个袋袋唔到嘅咩？唔。早啲行过去。即系香嘅椒啊，冇得啦。你快啲上啦，你。哎，我叫咩啦？你看哪个人有影吗？我们马来西亚的航空也是有的，这边也是有点动的。我们来回接送，而且呢，把我们拍到的地方啊，等我们在里边拍好的照片呢，我会发司机啊，他再来接我们的，都可以地下发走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啊，后面也可以坐呀、啊。来，后面也可以坐，不用坐这么紧了。你们不用那么老实，坐在挤在前面。管理，管理，管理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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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体型啊，设计的。那么它里边呢有古代的服装出租的，又是自费的，一个人是人民币20块，你可以扮皇帝、扮皇后。但是呢，小史呢不建议你们在这边穿，因为等一下我们到后面啊，有更多的服装。服装留下我也好，这个咱们视觉上受不了。炸了没有？特别小，可以不用那么近。哎，打打太阳，快点打太阳！来呀来呀！左边没开的不？左边。快动力不开的不？我的 place。
韓國呢你韓國一眾位啊 One more time. Thank you.
阿姨哥要吗？有咩？有嗰个朗口水啊？来 ，OK。去爸呗，出发了，去个洗手间出发了，待会商店关门了，哎，小兵没有机会上。最高貴數杭州最高貴的酒店，酒家。人哋收檔咗啦。Where are we? Hangzhou. Huh? This way? Hangzhou. Have you taken a breakfast? Yes. Nice or not? Nice. West Lake. Yeah. 吹他，你接他，你吹他，你接他，你接他。我要走。Hi Ben. 吹烟。来来，你慢慢写写。来，快来，来，快来，快来！
你好凍咩？要穿大帽球啊，穿鞋子在运动。哇，这样有点高级。送小学呢？这个手太臭了。小弟啊。喂。送小学。太小弟啊。要哥们注意了，进来看一下最烟。穿这样的西装啊。你看流鼻水了，你看不穿流鼻水喽，都亮喽。小雷峰塔，这个传说当中啊，把这个白娘子白蛇住在塔下面，所以呢，白蛇是蛇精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当地老百姓就认为啊，这个塔砖如果抽下来放在家里，就可以镇妖去魔，可以辟邪了，就都去抽这个塔砖。在1927年的时候，啊，现在啊，你哪里堆的？都坏了啊，去抽这个塔的砖了，塔砖啊。现在呢，重新把它修起来。这个塔在2001年的时候修好了，啊，重新修的雷峰塔。这个是西湖的南面啊，南面都是山啊，西面也是山，北面也是山，叫山。啊，船慢慢开动了啊。现在呢，也是为了环保，这个船啊，都是用这个电瓶啊，
蓄电池的啊，不像以前都是用这个柴油机的啊，电瓶船比较环保。离杭州的西湖的水啊，现在杭州西湖水应该是保护的不错了啊，以前这个271立方米，相当于西湖的蓄水量啊，那么有放进来有排出去啊，西湖的蓄水呢排出去，排到运河，排到城河里去啊，有流入有流出啊，就是这个循环，水质相对比较好。现在西湖，杭州西湖水质分不同的等级 ，A 级的话就可以做我们这个自来水水喉水啊，水源的啊，所以说相对水质现在保护不错。有时候我们在西湖上坐船游览，也会看到西湖上一些野生的这个鸟类啊，啊会看到。那么西湖上呢，除了苏堤白堤朦胧胧，但是呢，好像雨后的西湖一样，雨后下过雨以后的西湖也是这样子。啊，我们杭州西湖上游览，并不说一定是晴天最好。晴天当水源之时啊，杭州西湖上两个赏月的地方，啊，首先船开过来，先指一个位置给你们看看。看过去有三个小小的石塔，有没有看到这个岛的？啊，这边属于这个小石塔，塔身是球形的，露出湖面2米高，塔身球形，里面是空的，会在空的塔身里面点上一根小小的蜡烛，外面有一个个的小孔，看到没有？是，啊，可以看得到里面，每个小石塔有5个小。360天有200天会起雾，如果去黄山呢，经常会下雨。啊，黄山啊，一年365天，250天会下雨啊。对，增加100天，还有晴天，还有下雪啊。好啊，所以每一个地方呢，都有它一定的旅游的啊。明年12月可以去桂林。桂林哦，听到吗？12月去。我们喜欢12月啦。我们这边三毛三毛的区别。这边三毛三毛的。不知道，对不对？孩子，喂来喂去就是为了孩子。一座塔呢叫宝处是美人啊，宝处塔好像一个美女一样，雷峰如老衲。雷峰塔呢好像山上面啊，看下来这个整个断桥啊，白皑的雪啊，好像中间断掉了一截，露出了深黑色的桥面，所以称之为叫断雪湖，不如月湖啊，也不是，也是控制的。夜游戏，现在没有夜游戏，8月15才有夜游戏啊。那么像这个琼瑶的很多爱情小说，一部叫做《水云间》，另外一部叫《梅花三》，都在杭州西湖边上有取过景啊。他专